我帮你涂吧。你。 戴上，好看吗？你知道戴上它是什么意思吗？知道。你戴上它之后，就不许再取下来了。 我也不想再取下来了，辛苦了。 慢点吃，我还以为你吃不惯这种路边小馆呢。我以前从来不会来这种地方吃饭，但是现在我发现，这种地方的味道不比五星级餐厅差。是吗？谢谢媳妇儿。乱叫什么？持证上岗了吗？只要你点头，我们马上就去领证。 你身体还没好，还是再休养一段时间吧。好的，已经差不多了。我要是因为这点小伤就旷工的话，他们该笑话我了。让他们笑去，你的身体最重要。乔静，嗯，我现在什么都没有了，你会嫌弃我吗？嫌弃。 所以你不能放弃，不能灰心。堂堂顾总，可不能栽在这么一个泥坑里。那你会陪着我吗？